有天我睡醒，看到我的身边没有你，在我的右边是你曾经喜欢的玩具。可当我站起身来，在房间里寻找你，留下的只有带着你。来了，确认过眼神，我遇上对的人，我会先转身。你可以不在乎我的感受，也可以不在乎我的热情，甚至可以不用理会我的沮丧和难过。每个人的付出都是有限的，我输得很惨，就是很惨，所以我不要了，都不要了。让青春吹过了你的长发，让它牵引你的梦，不知不觉这城市的历史已经去你的下。只有我守着安静的沙漠，等待着花开，只有我看着别人的快乐。男孩你知道吗，我想要带你回家，然后把你的衣服脱光光，接着要把你扑倒，让你跌在我胸膛。其实我胸大屁股大，感觉萌萌哒，其实可以找个好人家，扭一下动一下，不要了。长大后我才知道，你不是北京，我也不是西雅图，没有你娶我的那天，我们之间也没有未来，但我爱你，就算知道没有结果，我也爱你。你会洗衣服吗？不会啊。那你会打扫卫生做家务吗？我也不会啊。可是我都会，那要不娶我回家。就在一起，谁让我们相遇，以后的日子我们。你想什么时候结婚啊？不知道啊，没想过。那等你什么时候想好了告诉我，我娶你。就在一起，谁让我们相遇，以后谈恋爱吗？但是如果你不娶我的话，我就嫁一个跟你同姓的人，然后生一个儿子叫你的名字，当不了你老婆，我就当你老娘。你谈吗？我饮在江湖悠悠，饮一壶浊酒，醉里看百花深处愁，莫把那关外一样。 Love is over，虽然也曾叹息，虽然也曾悲泣，如今都已成过去。等不到双子座流星雨洒满天际，仙女也就只仙女棒代替，最灿烂不一定要许多钻石黄金。我不会，真不会，不许笑，给我点赞。你别笑。啊，作业转一下眼睛吗？妈妈你长得真漂亮，我要出门约姑娘，借我一千块大洋，让她从此再多个娘。妈妈你想五百二百十五十，我老以旧爱掀开你的背，然后泼一盆滚烫的热水，你要不要驼背，这次给你免费，错到你。
姑娘们，哎，你们知道你们最迷人的动作是什么吗？咬嘴唇。你们会吗？会。那咬一个吧。不对，是下嘴唇。